5月27号，节目上主持人表示，有人说他们可以直接卖，根本没有必要带上船。Queen Ajaria 表示，每个人的精神状态都不一样，有些人喜欢在路上行动，有些人喜欢在厕所行动，有些人喜欢在船上行动等等。因为每个人行动的想法都不一样，是取决于每个坏人的计划，他们想怎么做才能让他们开心。他没有办法100%准确性的证明这一点。但是，一般犯罪案件的行为没有固定的规则。因为他说，当他们把证据提交上去的时候，他问了警方，案发当天的船只是在什么时候收集回来的。警方说不知道，不清楚，你为什么问我？警方并没有回答他的问题，并且告诉他你没有义务问我。在法律上来说 ，Queen Ajaria 是被告，他可以以被告人的身份要求法院批准提出疑问，不需要通过律师。但是警方不回答。Queen Ajaria 他们拿了法医证据文件给警方看，警方就说不知道、不清楚、没看见。关于船只，只像检察官Namte说的，船被检查了5-6次，第4次找到头发，第5次找到酒杯，还找到头发粘在船下侧的左边和右边。法医说Dangmo在左边掉下去，那他的头发怎么可能会在另一边？所以他说这就是他提问法医学上的一些事情，但是他们只会回答不知道、不清楚、没看见，你没有权利问。关于西镇都，大家想要知道有什么新东西吗？你不能继续下去。他说他已经知道谁把 Dangmo 带走了，但是老实说，那个人大到他遥不可及。他知道是那个人做的，但是没有办法说那个人是谁。他们能做的只有法律157和200条文，案件是否被扭曲，或者那些涉及的人是否帮忙等等而已。但是真正的罪魁祸首，他真的动不了，因为如果真的到了那里，他肯定会死。他会私下告诉主持人是谁。为了 Lawyer Desha 说 ，DSI 都没有出来开记者会，他认为是不可能继续下去的。对此 Queen Ajaria 表示，调查案件 DSI 他们有一份特别命令信函，案件还没有检查完毕之前，要提供任何有关案件的资料，因为这是一个会引起全国人民关注的案件，所以大家会发现 DSI 不怎么发表言论，而事实上 DSI 总干事也没有义务回应媒体或者发布任何有关 Dangmo 案件的声明，因为案件已经分配了给 Natapon。DSI 总干事也有自己的任务要执行，他不需要像 Lawyer Desha 说的，要每天都出来发布声明。另外，他说 Lawyer Desha 应该知道自己的职责是什么。作为一个共同原告律师，他必须要坚持自己的信念。他的辩护对象是 Dangmo， 他就有责任处理任何涉及案件的事情，证明 Dangmo 的案件并没有被警方或者检察官妥善的处理。他有责任调查、同意或者不同意某些事情，并且提出疑问，而不是像23号那样。作为共同原告律师，表现得非常开心，还笑得非常灿烂，明显到人民都在骂。今天让节目组邀请了 Lawyer Desha 上节目跟他辩论，他有很多问题想要问 Lawyer Desha， 是什么让 Lawyer Desha 相信 Dangmo 在船尾小便然后掉下去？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 ，Lawyer Desha 是经验丰富的律师，他想听一下像 Lawyer Desha 这样子的律师的意见。他心里有太多的疑问，他今天已经准备了很多证据想要问 Lawyer Desha， 可是 Lawyer Desha 不敢来。这不就让他看起来像个懦夫吗？还是他没有勇气接受事实 ？Queen Ajaria 唯一能认同的是 Lawyer Desha 说 Dangmo 身边的人出庭和在媒体面前说的话都不一样。他同意这件事情，因为从他看到的判决文件里面，每个人出庭以及在 DSI 那里都说了不一样的话。另外一方面，关于 Queen Ajaria 说的罪魁祸首超出他的能力范围。Professor Bante 表示，对他而言，如果违法的话，没有任何人是遥不可及的，每个人都同样的在法律管辖以内。他告诉 Queen Ajaria， 如果他们就这样把这件事情放置不管，大家可能会误会到底是有多么的遥不可及。他很直接的问了 Queen Ajaria 到底是谁。Queen Ajaria 说不能讲。他说，如果你不能讲，大家会更加的误解和困惑，好奇到底是哪一个大人物涉及在内，以及那么危险。Queen Ajaria 说，这跟皇宫的人无关，这个人是一名警察。Professor Bante 说，那可以告诉他是谁吗？至少他知道是谁。Queen Ajaria 说不行，如果公开了，他会被枪杀，而且也会让 Professor Bante 陷入危险的境地。他必须保护好他的团队。对 Professor Bante 而言，即使他听到答案，他也不会说的，因为想要将谁定罪之前，都必须根据证据来定罪，这是他根据的原则。对就是对，错就是错。可是请保证是明确并且是事实的事情。另外一次的节目中 ，Professor Bante 说，如果他有证据，他会做任何事情让这些人受到惩罚。Queen Ajaria 可能会继续或者不会继续，可是对他而言，他会尽力而为。他不是警察，没有权利传召，但是还有人民还有媒体的职责，在有必要的时候索取公道。如果证据到了他们那里，不管是谁，只要你犯罪了，就要接受惩罚。
Queen Ajaria 可能不会继续了，这不确定。如果有一天证据去到了他那里，他可能还是会继续，不管危险或者不危险 ，Professor 都会继续下去。他跟昆索蒂讨论过了，不管是哪个警察，目前为止还没有任何人会让他们感到害怕的。即使是昆达辛，他们也从来没有害怕过，或者是副警司 Big Joe， 从来没有人敢动他的。Professor 板贴他们也动了，又或者是皇家秘书的弟弟，警察局长 Do， 昆索蒂也照样很直接严厉的批评。没有什么是调查不了或者遥不可及的。他认为你越是大人物，你越是要跟着法律做事，因为这国家需要法律和公道。即使没有人想要走这条路，他们也还是会继续走下去，因为他们想要维护法律的原则。他们的法治和政治也曾经发生冲突将近20年，直到昆达辛宣布并且承认错误，这就是他们想要争取的法治。他们又怎么能够放弃其他的事情？那时候昆达辛还是首相，昆索蒂也被提高了百多个的指控，当时也发生了一些枪击和炸弹爆炸的事情。他也强调没有人是不会死的，但是他刚好有这个机会成为最有益于国家的一部分，让他们很自豪的可以传承到他们的下一代。另外，即使 Queen Ajaria 没有告诉他是谁，但是 Queen Ajaria 却告诉了另一个人，而现在他已经知道是谁了。他也很直接的说了，在他眼里这个人并没有很大。另外 Professor 板贴第一次看到原告把被告人的亲属带上法庭作为证人的，可是像 Dr. Dawachai 这样的就被排除在外。而这一点很多人都很奇怪 ，Professor 板贴到底怎样知道的？他说在判决文件19页写着，即使检察官还有共同原告律师询问了很多证人，可是都不是在案发当时亲眼所见的证人，所以需要依据其他方面的证据。叉叉叉可以作证，他是第三被告 Gatik 的伴侣。案发当天，第三被告跟证人讲述了事情的发生。6月11号，记者博切在自己的 Facebook 上面发布了一条贴文，写着梁莫案件最新进展 ，DSI 准备第2次登船，而且已经掌握了决定性证据，等着公布。一切都必须保密，因为有叛徒。从现在开始，跟着 Professor Bante。Alice 的影片剪辑结果也出炉了。当他看到证据的时候，他很震惊，他没有想过 DSI 可以做到这么多。至于 Alice 影片的剪辑结果，大家应该都能猜到会是怎么样的。之后，其中一条评论问：把戴莫带到湄南河放入水中是真的吗？我现在表示现阶段还没有到那里，可是，在船上真的有奇怪的事情发生，他们正在调查中。另外，他还不能说什么，因为以往每当公开就会有事情发生，所以现在必须安静行事。